我还是第一次见这种能加液的洗鞋刷，这个设计太聪明了，刷鞋的时候用多少挤多少，贼拉方便，刷毛非常的密实，刷鞋刷地垫都很方便，而且不伤鞋面。我家洗衣服也用它，比手洗的更有力，洗贴身衣物也可以，推荐。我还是第一次见这种能加液的洗鞋刷，这个设计太聪明了，刷鞋的时候用多少挤多少，贼拉方便，刷毛非常的密实，刷鞋刷地垫都很方便，而且不伤鞋面。我家洗衣服也用它，比手洗的更有力，洗贴身衣物也可以，推荐。我还是第一次见这种能加液的洗鞋刷，这个设计太聪明了，刷鞋的时候用多少挤多少，贼拉方便，刷毛非常的密实，刷鞋刷地垫都很方便，而且不伤鞋面。我家洗衣服也用它，比手洗的更有力，洗贴身衣物也可以，推荐。我还是第一次见这种能加液的洗鞋刷，这个设计太聪明了，刷鞋的时候用多少挤多少，贼拉方便，刷毛非常的密实，刷鞋刷地垫都很方便，而且不伤鞋面。我家洗衣服也用它，比手洗的更有力，洗贴身衣物也可以，推荐。